你们有没有被一辆挖掘机给吓到过？我说的不是那种几十吨的庞然大物，而是一台只要万把块，能让老美 DIY 大神们都吵翻天的中国制造。2年前，博主 Mike 咬着牙买了一台黄色的中国迷你挖掘机 Reaper R319，当时网上全是质疑和嘲笑的声音，觉得他简直是在糟蹋钱。可结果呢？2年后的今天，他不仅没后悔，还又添了一台蓝色的 R13。看看这堆成山的木头，清理好的土地，还有用挖掘机亲手盖起来的棚子，你就知道这玩意儿有多猛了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为啥他会买2台呢？ Mike 解释说，第一台黄色的 R319用了1年多，干了50多个小时，确实好用。但后来他发现自己需要一个功能叫可扩展的底盘，于是干脆把黄色的转手给朋友，自己升级到了蓝色柴油版的 Reaper R13。这一台13吨的家伙，用的是9宝田的柴油发动机，动力更足，功能更多。光看这履带可以伸展，工作起来就稳当多了。但最大的价值其实不只是这台机器本身的价钱。你可能会说，我也可以去买一台2手的日本小松或者养马啊。Mike 立刻打断你，千万别，他可是踩过大坑的。他之前有一台2手的养马，买回来刚用了5个小时，一个驱动马达就坏了，维修费高达2500美元。从那以后，各种气缸、油管的维修就没停过，花的钱都够买一台全新的中国小挖机了。买一台全新的0小时的机器，意味着每个小时的使用都掌握在你自己手里。你爱护它，它就能稳定的帮你干活，而不是3天2头趴窝，这才是真正的省钱和省心。这些中国小挖机另一个逆天的优势是它的附件系统，从不到1吨到15吨的机器都使用25毫米的通用销钉，这意味着附件是通用的，而且便宜到离谱。在亚马逊或者 eBay 上，你花100多美元就能买个挖沟铲斗，再花点钱，液压、倾斜铲斗、螺旋钻、岩石筛、分铲斗，各种各样的附件任你挑选，装上不同的头，它瞬间就变成了你院子里的瑞士军刀。想给花园通水管，换上挖沟铲斗，几个小时就搞定。想打几个桩，螺旋钻轻松解决。想象一下，这些零零散散你一直拖延的小项目，现在都能轻松完成了。对于像 Mike 这样背部受过伤的人来说，这意味着解放，他再也不用弯腰去铲土、推独轮车，把宝贵的精力留给爬山、徒步这些他真正热爱的事情。当然，租一台机器也是个选择，但周末2天就要500美元，还得来回跑1个半小时去取还。但拥有自己的小挖机，美妙之处就在于那一个个15分钟就能搞定的零散活，从卡车上卸个重物，给柴火炉装个木头，或者把大木头搬到劈木机上，随用随到。Mike 的蓝色 R13现在已经干了50多个小时，他那台黄色的 R319在朋友手里更是干了快200个小时，依然很坚挺。所以2年过去了，Mike 后悔买中国小挖机了吗？ So, are they perfect machines? No, not perfect. 他的回答斩钉截铁 Not for a second. 他承认这些小机器不是完美的，比不上日本或美国那些商用级的品质，偶尔你也需要紧一紧螺丝，换换机油，做点基本的保养，但只要你好好对待它们，定期润滑，它们就能持续为你工作很长很长时间。对于普通房主、DIY 爱好者或者一个小型的园艺公司来说，这性价比简直无敌了。最重要的是，他们能帮你完成那些你一直想做的事，保护你的身体，节省你的时间。时间对于有全职工作和一片土地要打理的人来说，才是最值钱的货币。所以，从被全网嘲笑到成为离不开的生产力工具，中国制造的小挖机用实实在在的表现，给了所有质疑者一个响亮的回答。它可能不是最闪亮、最昂贵的，但它一定是那个最懂你需求、最能帮你解决问题的伙伴。这或许就是中国制造正在全球崛起的另一种方式。